各位 APC 的学员，大家早安，我是今天的主持人春季。那目前就读南台科技大学企业管理系大四的同学，同时也是台南 EMC 经营管理委员会的志工。那今天算是我们第2次来到这个新场地嘛，所以在这边简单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场地的环境。厕所以及饮水机的位置是在大家在电梯出来之后右手边的位置，那垃圾桶也是在右手边的位置。那附近的台南车站这里附近饮食的部分，就是在对面有全家 ，7 的话是在文创园区出来走左手边走100公尺就有 7。那在文创园区的左前方有便当店，有便当店，还有再远一点的话有那个在星光3月对面有南方公园，对，南方公园。那如果对于饮食这部分有哪里不清楚的话，就是可以询问一下我们在场的志工伙伴。那接下来因为等一下活动的关系，现在要请大家就是每一位学员尽量往前面坐椅，等一下比较方便进行我们的活动。就是请就是第4排的那个学员就是尽量往前面3排坐，请大家移动一下，就是尽量往那个空的位置坐。好，那刚刚有跟大家介绍我的名字是叫做春季嘛。那其实在我国小的时候，我常常会觉得春季这个名字其实非常的奇怪。为什么奇怪呢？大家就想一下哦，一个男生的名字为什么会有春这个字呢？其实从我活到那么大，活了22年了，在我身边还没有任何一个人他的名字里面有春这个字。来问一下在场伙伴，你或是你身边的朋友他的名字有春这个字的，帮我举手一下。1个、2个、3个、4个，好，这是化石班的等级，我是其中一个化石，谢谢。好，那其实，在长大之后呢，我了解这个我名字的含义之后，我就觉得这个名字其实还蛮特别的。怎么说呢？因为当我跟别人做自我介绍的时候，我会跟他说：“你好，我叫做春季。”但是我相信这2个名字对大家来说应该还蛮难记住的。你只要记得春天进来的春季，这样就可以记住了。后来就是在跟大家这样介绍之后呢，其实大家也可以在很快的时间内记住我。那我也对于我自己的名字，其实从一开始呢觉得它还蛮奇怪的，到现在其实它变成我自我行销的一个特色。那有没有伙伴知道今天早上的主题是什么？好，今天早上主题是学会它 C 咖变 A 咖，自我行销秘籍。那春天觉得就是自我行销其实跟我们人的这一生脱离不了关系。怎么说呢？其实当我们从妈妈的肚子里面出来之后，我们时时刻刻都在进行自我行销。怎么说呢？当我们到一个全新的环境，我们要跟对方做自我介绍，或是人跟人之间的一个相处互动，或是在面试的场合要跟主管去做一个自我介绍，以及在同事之间的一个相处。那除此之外呢？因为现在是一个网络非常发达的一个时代，我们只要在网络上可能发一张照片、图片，甚至是一个影片，就可以造成一个很大的影响力。所以现在才会有很多的网络红人出现嘛。那就因为这些原因，然后就像王良玉老师跟春静说的，人生无处不行销。那当我们知道这点之后，更重要的是我们要如何行销我们自己呢？春静觉得我们每一个人就像商品一样，假如这个商品它的价钱非常的合理、很实用，然后可以使用很久，但是我们却不知道要怎么把这样商品给行销出去，那我们是不是就没有办法把这样商品让更多人知道，然后把它行销出去呢？就像我们每一个人一样，当我们每个人有丰富的经历，或是有一个特别突出的一个专长能力或技能等等的，但是我们却不知道要怎么把自己给行销出去，让更多人知道原来你可以，那是不是也非常的可惜呢？那接下来春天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本身的一个经历哦。
在我高中3年的时间，我参加高雄市救国团假期服务队，所以我自己本身在带领团康上以及活动设计上有一些经验。但是那么多的一个活动经验，却没有办法让我的个性变得更加的外向，更加的活泼。所以在我大一的时候，我参加南台科大国际志工社的一个校内营队。有一天在我们小组开会的时候，组长就跟我们所有的组员说，他征求2位负责带领破冰游戏的伙伴。那个当下，其实我脑袋已经想好可以带白浪滔滔跟小蜜蜂这2样团康活动，但是那个当下我却很害怕自己没有办法把这个活动给带好，或是没有办法把这个气氛给带起来。于是最后我选择了沉默。那想当然，这个机会到最后当然就留给其他的伙伴了。那经过这件事情之后呢，我有时候就想想，如果那个当下我可以勇敢的跟组长说，组长，我觉得我可以负责这个破冰游戏的主持人，那希望组长可以给我一个机会。那是不是那个当下组长或是在场的所有的伙伴就可以知道我其实在团康活动或是活动设计上有一些经验？除此之外，他们在活动上面如果有任何问题，其实他们也会找我讨论哦。同时，我自己的能力也会有所提升。那就是在经过这件事情之后，我就觉得原来在自我行销以及自信这方面，其实在现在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课题。这也是为什么大家要来上这堂课自我行销的原因了。那今天早上的讲师是高雄资讯局的王良宇老师。那老师专精于諮商辅导、心理管理以及行销等等各个层面的领域。那其实老师之前在行销业务其实有钻研过以及研究过，所以在行销这方面其实相当的擅长。所以今天呢，由王良玉老师为大家分享自我行销，其实是相当的适合。那还记得春天第一次看到老师照片的时候，我就觉得老师是一个笑容非常的亲切，而且是一个非常亲近人心的一个老师。后来在几次跟老师互动之后，我发现老师其实除了亲切，而且亲近人心之外，老师除了亲切以及亲近人心之外呢，其实也是一个非常用心的老师哦。怎么说呢？老师针对我们学员对于这堂课的所有的。老师相当的用心，就是老师针对我们学员对这堂课的所有的上课需求，像是我们学员想要在这堂课学习到什么啊，收获些什么，或是我们学员的上课的一个动机，那老师就针对这些所有的这个需求呢，去做课程上面的调整。其实这样其实也有助于我们这2个小时的一个学习的成效。那在这2个小时内，老师也加入了一些活动，让我们可以实际去做一个练习。那其实这也可以让我们在自我行销这堂课除了知道，也可以做到。那接下来借用大家的双手，让我们用掌声欢迎王良玉老师。来，再次给我们。